老公带来，我们只是让他安心，知道有一个工作环境。其实就一直叫他坐在休息室。拿蛋糕吗？还不要。对，他们只要你单独的。好，来总结。有些人不用看到没关系。你认真的吗？来，正前方，正前方。好，来中间，中间下面，再多一点动作。绿色草地会反射，会偏。真的假的？那绿绿的吗？我们再换一个。那就是他的错，我不知道。真的反射没啊？好，换一个，换。我检举你，我告诉你。一个毛超贴的。老公叫阿汉，阿汉，阿汉，阿汉。然后所以见过了啊。今天有带那个明月蛋糕要请长辈吃，好，可以去拿蛋糕了。小林他们去好啊，你可以去捧蛋糕，等一下。耶、这是明月蛋糕。这是女儿的明月蛋糕，也在这个年菜上面特别加了一道。好，再帮她瞧一下位置，位置，看能不能放在那边。啊，这个时候我等一下就要先问一下我们那个长辈，那个过年的习俗，在团圆饭的时候一定要有什么习俗？我真的是太小心了。小月跟老公换个位置。小月跟老公换个位置，还是要换个老公？不是啊，因为我这边有很多老公公啊，所以可以换一些演员上来，换一个老演员上来的意思啊。我跟你讲，打麻将最怕三娘教子，你现在对上六格，我跟你输惨了哦。好，来，等一下我们看一下那个长辈过年有什么习俗一定要做的，可以先提醒一下这一对新人吗？秘书，我们要先来好了，就要包红包啦，是不是？那个问你，你说什么问题？是不是今年还没开始收？还没开始收，不知道。你说你的小 baby 可以帮他先收起来。对啊。对啊，收起来之后，然后放一个教育基金里面存起来。哎呀，好，来看一下长辈，然后过年有什么要注意的事情？他们那个新婚要回家的话，好，那个阿姨讲一下。他说三点钟就要回去洗菜了哈。对呀、啊，要早点，那个早点回家这样子，哎，然后这个过年期间要每天都要开开心心的，哎，不可以吵架，要吵就过年前把它吵完，这样子，好，这样子，好，要开开心心的，要讲吉祥话，对，然后明年生的龙。有机会哦，现在着床，年底出生赶圣诞节，他赶着就跟去年一样。阿姨呢？奶奶有什么要建议他们的？这个女婿回娘家要要带钱回来，要帮忙还要带红包。哎呀，多帮忙还要带红包啊！好了，因为这个时候刚有几个摄影大哥刚到，我们要再撑一下时间而已了哈，等他们一下哈。好吧，好吧。我们看习俗哈，是初二如果要第一次回娘家的话哈，就是你的兄长或者是弟弟，要来接你。哦。你要带伴手礼回去，然后在太阳下山之前你要回家，
就不能留到太阳下山之后。这是哪里的习俗？我是台北人。哦。好吧，没有哦。好，啊，有什么？啊，小月已经做好过年回娘家的准备了吗？因为毕竟是真的结婚之后，然后生完女儿之后的第一次回娘家。对啊，第一次发现自己家里是随时都不空的。还是现在还有时间，等一下买机票。有我妈妈有问我说要不要回去大陆过，然后爸爸是说。对啊，你要不要回去大陆过？结果我没有买到机票，啊，所以我还是今年就是回爸爸家，然后爸爸这边就在这附近。是，那回先生家的，回公婆家的部分。婆婆就是已经订好了桌菜，然后我们也有买一些东西可以回去一起吃。是。那因为我先生他也很好客，所以他也很喜欢找朋友来家里，他就说。是，等一下，谁过年没家可以回，要去你们家过年的？那个朋友也不是好客，他真的是好可怜啊。他就说他有一些好朋友，就是有一些可能回不了南部，或者是就是没来得及回去，有工作啊什么的，是可能当下是没有办法回去的。他说可以来我们家一起围炉。那这样子，那个老公既然这么好客，我们请我们中心的社工安排一下那些回。没有地方去的老人家过年去你们家好了，不然我们过来好了，过来可能比较方便。你们过来比较方便啊。对啊，我们过来是不用那么多人大动干戈。是是是，好，那会不会第一次要回公婆家会不会很紧张啊？超级紧张哎，我觉得回公婆家比我现在坐在这里还要紧张很多。是，因为我见到大家就感觉好像是平常，但是我见到公婆感觉是。就是要绷紧，然后小板凳子小板凳子，对，怎么会有这样的紧张的情况？怎样？你爸妈是很恐怖是不是？没有，因为还是他们在当兵的啊。就第一次当人家家的媳妇啊，下一次会习惯一点，不是？那老公，因为那个小月好像听说他在他们家里是属于就是。想干嘛就干嘛，爸妈疼爱的要死，然后做点事情很怕他手受伤的那一种。哦，不是。哦，那怎么办呢、啊？他现在那么紧张。我可能比较需要站出来，然后在他旁边帮他一把。那你看得懂他求救的眼神吗？看不太懂。哎、欸，好像听说小月那个老公是。私底下跟平时是属于神队友还是猪队友？你自己讲。你自己讲，那看起来一定是。我觉得应该是神队友吧。神经级的队友吧。神经级。神经级的队友吧。怎么说？怎么做？其实我也会，我不看他们家里的。嗯。哈？会帮他一把。会帮他一把，会帮他一把，还是会推他一把？他会想要帮。嗯。他会帮到忙吗？会。会啊！本来我做一次的事情，他做完之后，我要做两次。是原因是为什么？这是你们夫妻之间相处的可爱的地方吗？还是？因为他也是家里的小宝贝。哎呀。对，所以妈妈对他非常好。是。然后，因为妈对他很好，然后他就是很多事情他其实不知道要做，是，所以是在跟我在一起之后，他才知道说，哦，原来这个要做这样。那他妈妈会不会带着你，就等于是你婆婆带着你去房间里坐下来，然后跟你讲说，要怎么对我儿子好这样子？哦，不会啦，不会，他妈妈人很好，是，然后也是很开朗，他就说，哦，有什么需要我帮忙的，我都可以。我说你去旁边休息，我不休息，我可以这样。哦，好，通常长辈讲这种话的时候，就是叫你要下去帮忙的意思。可是他妈妈好像真的不是。哦，真的不是哦。哦，你妈比较特别一点。好了，那既然在这个围炉开始前呢、啊，还是要先两位讲讲吉祥话，然后讲完吉祥话，可以从长辈那边领到红包哦。来，谁先讲、嗯？我跟你讲，老公你就祝小月早生贵子。
已经生完了啦。再生一个啊？对啊。龙年行大运。没有，你要看着你老婆啊。对啊。这跟长辈吗？先好了好了，他也是长辈啊，某种程度的长辈。早生贵子。早生贵子。祝大家龙年行大运！龙年行大运，好好好。那小月呢？我祝大家身体健康，这是最重要的。是。我觉得身体健康是全部的祝福里面，我认为是最重要的。是。哇，好，那这样子，长辈那个他们吉祥话讲的 OK 嘛？那可以发红包，对不对？然后发红包就可以开始吃年夜饭嘛，对不对？谢谢。好，我帮你们收一下麦克风。来来来，哎呦哎呦，哇，哇，还有折，好棒哦！那我姐的孙子，好棒哦！谢谢。我要去教你们读班，有的哈，他就从下面翻看到。是，哎呦，我跟你讲这个哦。等你回到公婆家之后，你会看到那个可能公公婆婆的什么阿姨啊、大阿姨，突然就拿金链给你们戴，希望啦。这个从这边四个，另外这边。哦，一拉开是个春字哎。对，这是春字，很简单。我就大中小，想到哪里剪到哪里，所以每个字都不一样。哦。我过年都还好还好、啊、奶奶只是说她过年会折，她现在开始剪就四点了。好。哦，立起来就这个，那你捧在手掌心一下，把捧在手心。哇，好，那我们那个长辈们、奶奶们，我们可以跟这一对新婚的阿拉伯吼看一下正前方，来，我们看一下前方吼，好，来一起拍个照吼。好，视线我们正前方哈、哦，好，正中间哦，好，我们稍微转左手边一点点，这边，在这里，来，在中间右手边，哦，中间左手边一点点，来最左边，左边左上角，好，最左边上角，左上方，左上方。好，正中间再回来一下。正中间，前面这里，最后这里。好，正中间第二排红色衣服那位。啊，他今天也是来过年的。好，再看一下右手边粉红色小姐姐。好 ，OK 吗？好，那我们那个长辈就可以开始一人吃一口年菜啦。当时就是认识很多男生，然后我发现现在男生好像他不愿意认真对待感情，或者是留下来。然后所以我对每一个人我都讲说，我是以结婚为前提，我是以结婚为前提。然后每一个可能我就是他们就吓跑，然后我就吓跑，太好了。然后可是他就说，他也很想要结婚，他也很喜欢小孩子。是。然后就看到他跟小孩子的互动，我就觉得说，这个人好像很不错，所以就想说，好像可以试试看。那后来因为他也没有给我压力，他也没有说什么时候要结婚什么之类的，那我想说好啦，都怀孕要对人家负责啦。所以他是用哪一句话打动你？就是说，我也是以结婚为前提，然后你就被打动了。他就我们在交朋友的时候，他就有讲他的。心里面是很希望说可以跟自己喜欢的人去世界的每一个地方，然后可以一起去过节日啊什么的，然后就觉得哇，这个人很棒。我跟你讲哦，那个连新北市每个地方都去一遍就很难，世界真的是太大了。可是他其实我们刚在一起没多久，他就一下就带我们两个就一起去什么韩国、越南那里。是。那怎么会想到要去国外带家？因为当时到最后，我就想说，小孩生下来，我可能会有一段时间不能出国，哦，所以我就想说，当作是给送给自己的一段旅程。
我觉得人生一定要在国外住一段时间。那之前我单身的时候居然没有时间，因为一直都在工作，所以我想说，那最后待产的这段时间让我任性一下。哇，那这个老公都能够满足小月所有的这个需求。哦，自己有存钱。哦哦哦哦。那老公讲一下哈，老公怎么会觉得说，哎，就是老婆提出来任何的想法，然后你就会想要去实现它？应该说那时候跟他交往到结婚，就是想对他好一点。就是想要对他好，所以才跟他结婚的。那吵架的时候怎么办？吵架那个时候在交往的时候不会吵架。那结婚之后呢？结婚之后吵架就。我们其实结婚大概半年后才开始吵架，没有，结婚大概三到五个月，五个月左右才开始吵架。第一次是吵架为了什么事啊？还记得吗？第一次吵架是因为我狂点鸡排，我点了一个礼拜的鸡排，然后他受不了了，他说你可不可以不要再吃鸡排了？可是怀孕的人最想吃什么就是吃什么啊。对啊，我说你不要吃就好，他说可是有孕费啊。哦，有孕费啊，为了孕费吵架。那你去买呀、啊。然后呢？然后怎么解决？老公怎么解决？然后后来他也想说算了。哦。所以我还是吃，我就说不然你自己去买啊。是，还是其实你想吃别的，然后他一直点鸡排，就要吃鸡排。嗯，每天都吃鸡排。大空圈啊。对。买没有。是啊，这个真的是怀孕，真的是很难得的啦。对啊。那如果有没有发生什么特别让你觉得很难忘的事情，在小月跟你之间的互动，或者是小孩出生之后，让你觉得哇，原来人生进阶到这个阶段是这么的，才能够体会到这种喜悦？我觉得是小孩出，就是小孩被待产师。抓出来的那一瞬间，抓出来，对，那一瞬间真的好感动。你有哭吗？有哭吗？飙泪，飙泪。嗯。那时候心情是怎样？那时候心情就是很感动啊。是。就是满满的开心感，然后就直接飙泪出来。你没有看，然后旁边看着老婆已经披头散发，然后人也憔悴。那个时候都是在看小孩。小月呢？觉得身份的转换之后给你带来什么样的体会？睡不饱。小月啊。以前因为我体力一直觉得自己很好，我一直觉得自己体力是超级好。我之前就是常常运动，然后每天运动什么五六个小时，然后我就很有把握，我就觉得我一定可以。然后后来发现不对，因为小孩困的时候你不一定困，所以你把他哄睡了，或者是你自己会先困。像他有好几次哄小孩睡，是小孩没睡，他睡了，对，然后这样就睡着了，然后我就想说那个小孩已经很，他是这样子，一直已经闭嘴，然后就哭，然后就赶快把小孩抱走，结果他还在睡，他不知道小孩已经被抱走了，他就拍那个空被子，还在拍。然后后来他就是我说，哎，我们要出去吃晚餐了，然后叫他起来，这样。才发现小孩到处找，然后还往床下找。我说等你这样子找，我不知道在哪里。好，这真的是很特别，就是真的当了妈妈之后，结了婚之后，真的体会到睡不饱了。对啊，现在怎么解决这个问题啊？轮流睡，他大夜班，然后我大概照顾到三点，然后凌晨三点之后就他，然后到早上。那可是在听说好像在今年还是有一些新的工作计划嘛，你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。有，我在怀孕的时候，因为我胖得很夸张，不是胖，就是其实正常啊，正常肚子大得很夸张，当时是大到这边吧。他可以跟大家分享那个照片。哎呦！然后当时就是胖到底的时候，就是很怀疑自己会不会瘦得回来，想说我之前怎么没有好好的拍一些写真，趁我最漂亮的时候，
所以我这一次一生完，然后我就每天很焦虑，我就抱着小孩蹲啊蹲，每天蹲各种萝卜蹲、深蹲，然后弓箭步蹲，然后人家可能是走来走去，我是弓箭步走来走去，对，所以就瘦得很快。是，于是立刻就回到了产前的最佳状态，决定要推出一批写真。哦，所以那个产前跟产后大概公斤数差几公斤？现在还差五公斤没有回去，再五公斤就回到生产前的最好的姿态。对，然后过年完了又不行，过年要大鱼大肉。就是好不容易已经瘦五公斤了，然后过年了。好，我会努力的。那有没有可能说，在自己的写真 EP 里面，小朋友也可能会入镜，会有这种的想法，或是带着他一起走演艺圈？我觉得要。我觉得要看情况，对，因为其实我们家宝宝他不会躲镜头，哎，我有点惊讶，就是每次镜头拍他，他就会想，我觉得好可爱哦。所以他如果以后想的话，我一定全力支持他做任何事情。是，那我觉得年后就有机会带着他跟大家一起见面，对，对啊，跟这些叔叔阿姨阿公阿伯们拿红包这样子。好，你们看看到底像我还像他？好好好。哎，我觉得这个可以有元宵节前哦，可以，对不对？可以，元宵节前还是可以拿红包的时候。好，年后再来跟大家沾沾喜气。好，那今天已经是顺利通过这些长辈们的考验了啦。啊，觉得老公有帅吗？是老公帅还是老婆漂亮？帅哥是美女啊。哎呀，哎呀。一定要选一个的，哇，好残忍的回答。好了，好 ，OK， 那个长辈们可以用餐，然后小月跟老公可能要来做访问了。好。